众所周知，爱车与心上人这两样都不能外借，除非将爱车借给心上人。不过拉斐尔在借车前，需要先阻止众天使进入他的书店。如果他们看到加百列，就麻烦了。不巧的是，失忆的加百列把自己当成了店员，幸好之前的奇迹起了作用，加百列就在他们眼前，却没人能认出他。于是他们继续向拉斐尔施压要人。尽管拉斐尔紧张得如绷紧的琴弦，随时都有可能断裂，但他还是硬挤出一丝从容的微笑，试图掩盖那汹涌澎湃的不安。可加百列这个老六，一会凑过来推销稀奇古怪的书，一会又贴心的来驱赶苍蝇。Don't I know you? Yes, you do. I'm the assistant bookseller. I opened the door for you. 吓得拉斐尔有的没的说了一堆谎话。米迦勒认为天使不会撒谎，便离开了。殊不知，天使拉斐尔早就被恶魔克劳利给带跑偏了。随后，拉斐尔向好友借车，准备去找播放这首曲子的酒吧，希望能找出加百列失忆的线索。要知道，在第一季中，克劳利的宾利车爆炸，他都心疼的跪地亲吻宾利的车钥匙。现如今借他的车，不就相当于要他的命吗？ What car? Our car. You have a car? Of course we do. Isn't she a beauty? You can't drive my Bentley. No, I can. I have a license. 没想到为了能开他的车，从90年代起，拉斐尔就考了驾照，想必是早就蓄谋已久。没办法，克劳利只能把爱车借给对方，眼睁睁地看着拉斐尔在街上横冲直撞，而他还要在家带娃照顾加百列，他的表情像极了怨妇。于是，在拉斐尔驾驶的过程中，不断的找茬，先是嫌弃拉斐尔的车速太慢，一个劲儿的催促踩油门，就连吃他车上的糖果都会小气的唠叨的没完。听到爱车的喇叭声音不对，才意识到拉斐尔改动了他的宾利，这下激起了克劳利的强烈不满，命令改回车身颜色，否则他就在家卖掉拉斐尔的古董书籍。之后他远程操控汽车加速才舒心，真是相爱相杀的天生一对啊！当拉斐尔赶到酒吧，听到相同的曲子，知道自己来对地方了，随便编造理由骗过老板，拿出加百列的画像让对方辨认。结果老板还真有印象，他认为加百列是共济会成员，经常和另一个身穿西装的人来这里会谈。回去路过墓地，拉斐尔看到了加百列的雕像，此刻他更确定加百列来过这里。眼下只要找出会谈的另一人，就能知道加百列为什么会失忆，即将要发生的可怕事件到底又是什么。挂断电话，加百列似乎是得到了某种感应，突然开始上劲儿，莫名其妙的说胡话。There'll come a tempest, and darkness, and great storms, and the dead will leave their graves and walk the earth once more, and there will be great lamentations. Go on. 随着一哆嗦，加百列又变得痴痴呆呆的。拉斐尔担心他的书连夜往回赶，却忘了自己仅是个一天驾龄的小白。途中遇见女人搭顺风车，拉斐尔并没有理会，但画面就像反复播放一般，那个女人又以同样的姿态出现。这次拉斐尔依旧没有理会，就在他懵逼时，女人竟直接挡在车前找死，还好没有出人命，否则拉斐尔必会内疚。女人没有废话，直接上车和他闲聊。原来他是地狱公爵沙克斯，他是拥护地狱和天堂开战的活跃分子，也是他接替了克劳利的职务。沙克斯用肯定的口气说，加百列就在书店，是克劳利和他给藏起来的。见拉斐尔一直装糊涂，临走前沙克斯故意说出他知道克劳利与拉斐尔超出友谊的关系，其实连当事人也不知道。早在2战时期，地狱就开始注意他们非友谊的恋情。